柳梢青，送卢梅坡，送刘过。饭局杯深，吹眉角远，同在京城。聚散匆匆，云边孤雁，水上浮萍。叫人怎不伤情，觉几度魂飞梦惊。后夜相思，沉随马去，月逐舟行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回忆当年你我同在京城，共饮菊花酒，同听悠远的梅花烙笛曲。你我聚散匆匆，如云边孤雁，又如水上浮萍，到处漂泊不定。离别之后，让人怎么不伤心动情？梦里也曾几度相会，但是梦醒后，因为见不到友人，又失魂丧魄，六神无主，辗转反侧，无法安睡。后半夜的相思，心像飞尘一样，时时紧跟在友人的马后，又像明月一样，处处追随在友人的周旁。